40%觉得在砍击类武器和刺击类武器中，东西方的最高成就就应该属于日本刀和欧洲刺剑。要是让一个手持日本刀的武士和一名16世纪拿着刺剑的欧洲剑士干一架，你觉得他们谁会取得胜利呢？是日本居合拔刀术的劈砍强，还是欧洲刺剑注重速度和攻击的刺激更胜一筹呢？我们对日本武士的印象应该是那种经过高强度训练能一刀秒人的战士，但在现实中并非如此。寻常的日本武士并不是精通剑术的专家，在日本武士中，差不多只有 5% 才是专业剑客，而在这 5% 的专业剑客中，同样也只有 5% 的人剑术水平能达到大师级。我们反观欧洲的刺剑剑客，要么是那种没有任何训练痕迹和经验的普通市民，要么拿起剑就是剑客，要么是在剑术学校接受过剑术大师专业指导，具有一定格斗经验的人。双方武器使用者水平不对等，是无法比较的。因此，我们在假定这场对决时，双方的战斗人员应该都要有着大师级的技艺水平，其次也应该将护具、地形以及双方人员的身体优势等因素排除在外。同时，我们还要假设2名剑客都不了解对手的战斗风格，只不过这样会引发出一个问题：日本武士很可能会受到国内武士道精神、无畏死亡和无我思想的影响，会无比蔑视外国人手中那看起来脆弱不堪的刺剑。这会导致日本武士在对决一开始很可能会立刻发起一次大胆而鲁莽的攻击，但这样的行为在对抗结合长度和速度的刺剑时无疑是致命。同样的，欧洲剑客也可能会毫不在意他的异教徒对手砍切式的格斗方式，从而低估日本刀在进行斜砍时的速度和威力。这样有可能会导致在一开始对决中，欧洲剑客被砍掉胳膊，甚至丧命。因此，像这样难以被量化的心理因素，我们都要通通排除在外。这样，我们再来看看这场对决，它无非有2种结果：一是日本武士直接使用大力度的劈砍，将欧洲剑客的脑袋、喉咙或是胸部洞穿而结束；又或者是欧洲剑客拖延时间，从不可预测的角度对日本武士的手、胳膊和脸进行多次快速而轻巧的刺激，直到寻找到机会对日本武士进行致命性的穿刺攻击。当然了，要是在相同的时间里，日本武士也会小心地缩短2人之间的距离，等到他将欧洲剑客的刺剑撞偏后，就对敌人的腹部或是面部进行猛烈的砍削输出。只不过这样的格斗动作难度太大，一般武士都做不到，因此日本武士一般都不会冒险走入对手的攻击范围。同样的，欧洲剑客也不会冒险去承受日本刀的大力劈砍，因为刺剑更加擅长攻击而非格挡防御。从技法上讲，日本刀的攻击最多只包含7、8种砍击方式和1种刺击方式，其中比较有名的大伙应该都听过，叫居合术。日本的居合最初并非单指拔刀术，而是指坐着进行某件事的技能。只不过后来由于很多居合流派都很重视拔刀术，因此居合一词就用代指拔刀术了。而要说日本居合装逼第一人，那么座头市说第一，没人敢说第二。作为日本电影史上的经典形象，座头市是一个双目失明的街友，顺便还兼职赌鬼。但是在落魄不堪的外表下，他却有着强悍到鬼畜的剑术。他用的武器不是常见的太刀打刀，而是一把藏在拐杖里的杖刀。座头市经常会反手持刀，他拔刀如同闪电般迅速，斩人的精确度也是令人窒息。可以说，就是座头市这个形象，把居合术这种传统武技用快和帅烙印在了观众心中。用现在的话讲，就是装逼如风，常伴无身。此后，无数艺术创作者，尤其是 ACG 创作者们，纷纷把居合术用在了自己的作品里。例如《航海王》里的海军大将藤虎，他的原型其实就是座头市。同作品中的索隆也有一招居合神技狮子哥哥。不过，居合术在虚拟作品中的流行，也让很多人对这种技术产生了很大的误区。在现实中，居合非常讲究低调，根本没有像索隆那样长时间蓄力的动作。
它讲求的是攻其不备，在对方表明敌意并且气势汹汹地杀过来的情况下，没人会等到最后一刻才拔刀，因为这种做法有2个硬伤：第一是出手慢，因为刀鞘会影响出刀速度；第二就是容易爆鞘，刀刃与刀鞘摩擦导致其开裂。所以实战中能第一时间拔刀，只有想炫技的傻子才会等到最后把刀快速收入鞘中，也违反了日本剑术一个很重要的原则——残心。残心的要求是时刻保持对敌姿态，即使敌人已经倒下，也不能轻易解除警戒。事实上，日本剑术会要求人们以较慢的速度来收刀，为的就是有足够的时间对应突发状况。如果匆忙把刀放回鞘内，对方没有死透，突然袭击就可能抓瞎，而且快速收刀一样对刀鞘有很大损耗。让道场师范看到这么做，恐怕要被狂暴 K 头。虽然日本刀的聚合拔刀术很快很厉害，但这并没有什么用，它更注重出其不意。而且日本刀所有的攻击方式放到欧洲刺剑圈里，就是普通的长短剑格斗方式。基本上每一个刺剑剑客都有着丰富的对战经验，更别说是拥有着大师级技艺的剑客。相比之下，日本武士对于刺剑的使用方法和经验就没有达到相同的了解程度。刺剑这种长得像大号绣花针的武器，总能从出其不意的角度对敌人进行闪电般的穿刺攻击。刺剑也因为更加注重刺激，把剑的重心放在了靠近护手的地方，这样更加容易控制出刺的方向，并且更容易复位，因此受到了众多剑术大师的青睐。相比平均刃长80厘米的单手武装剑，刺剑的刃长平均长度为100厘米。俗话说一寸长一寸强，这也让刺剑很快成为了街头决斗的明星武器。而且很多人觉得刺剑不能依靠挥砍进行杀伤，这其实是不对的。这种误区的来源主要是现代击剑中重剑的规则以及长相差距不大的小剑造成的。小剑是刺剑的演变进化版本，比刺剑更细小更短。同样的，小剑也不是战场武器，所以为了在轻便和剑身强度之间找到平衡，它是选择放弃两侧开刃。但刺剑不同，它没有完全舍弃劈砍的功能。比如在著名的约阿希姆梅耶的著作《剑斗的艺术》中，就有使用刺剑挥砍的方式来攻击敌人的裸露部位以及手指。况且刺剑也并非什么脆弱的器具，现代的刺剑更长更坚固更重，同时也意味着技巧和步伐都有了很大的进步。再说了，一把护手朴素的刺剑重量也在1.1千克以上，而一把比较标准的武装剑的重量也不过1000克，与刺剑同时代的军刀平均甚至只有0.9千克。同时刺剑最厚的地方能达到8到10毫米，毕竟剑身在突刺时也要承受反作用力，因此剑身强度还是有所保证的。刺剑的穿透攻击有着很长的攻击距离和攻击速度，动作复位也比日本刀要便捷。而日本刀虽然可以进行非常完美的进攻和防御动作，在近距离上可以进行威力强大的脱砍攻击，同时在快速移动中，它仍是一件相当灵巧的武器，甚至你也能把它当单手武器来使用。但它仍被熟悉长短剑攻击方式的欧洲刺剑克制得死死的。因此在排除掉无法量化的因素后，在拥有同等级的大师技艺后，四成觉得欧洲刺剑很可能会完虐日本刀。你对这场对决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揭开历史面纱，探寻神秘冷兵器，喜欢冷兵器的朋友请点点关注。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